你去玩玩啊，你不要再吃了。你去玩啊，消化一点热量啊 ，OK？ 来，去玩去玩，消化一点热量，快点，消化一点热量。去玩啊，消化热量了，不要再吃了啦。来，去玩，消化一点热量。阿宝，不要再吃了 ，OK？ 菜菜可以慢慢吃，不用一次全部吃完。来，去玩玩，消耗一点热量。哎呦，贪吃鬼啦！赶快去玩玩，消化一点热量。哎呦，消化热量，快快快！哎呦，不要再吃了啦！菜菜可以慢慢吃啊。你去玩玩啊，爬爬楼梯啦，荡秋千啦，好不好？不要再吃了。去去去去玩玩。哎呦，可以不要再吃了吗，小姐？多运动，多运动，多运动，好吗？来，多运动。完全不想理我，就是要吃，这样怎么办呢？好不好？